今天呢就是大年30了，让大家来看看我们这边的年夜菜吧。早上起来先煮点粉吃，因为今天一天呢都没有时间吃饭，只有晚上的时候才吃。这个粉呢是那天我带来的时候带过来的。一大早我弟先把这个门口扫一下，一会儿呢他们在外面做菜。家里面的鸡一定要安排上。我弟扎这个鸡把我笑死了。我感觉我弟在杀这个鸡的时候就是弄到我的肉一样。其实我小时候特别害怕血，现在呢还好一点。我弟在杀鸡，我在准备做早餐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事情做。我妈的话就负责做米饭，其他的菜呢就是由我们来做。小时候都是我爸还有我妈他们做饭菜，现在呢轮到我们做了。只可惜今年过了没有爸爸的第一个年，往后的日子爸爸也不会出现在我们的身边了。这个粉在我们这边吃的话都是10块钱一碗，自己做的话就成本没有那么高，而且味道呢是差不多的。每个人都先吃一碗粉，一会儿呢就准备开始做一天的菜。这个鸡呢已经拔好毛了，把它烧一下这个毛毛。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事情做。小弟呢在折酒环，我呢把这个碗洗一下。这些碗都是今天早上还昨晚上吃的，全部洗干净了。这个牛肉的话是前几天买的，我今天拿来做一个卤牛肉，全部放在冰箱里面，还有冰块呢，把它解冻一下。这个是温水，再加点盐，这样的话快一点。我弟呢他们已经准备炖那个腊肉了嘛。我们这边的话每一年过年都要炖腊肉。这个虾的话也是冰冻过的，全部拿出来解冻了。我妈的话准备开始控米饭，因为我们这边的话只有今天才能做，从明天开始不能用电饭锅做饭，到大年初3那天才可以用电饭锅做。还有明天呢也不能用刀，所以呢今天该把洗的也洗了，该切的也切了。这些虾的话已经处理干净了，用这个白酒给它腌制一下。这里拿点柴火去烧，做饭的话少不了柴火。先把这个牛肉焯一下水，这个葱姜给它去腥。我弟呢已经把鸡肉剁上了，自己家的土鸡的话真的特别多，今天就做了半只，就这么多了。卤好的牛肉呢拿出来，用温热水给它洗一下。这是我们这边的那个糯米肠，你们吃过没有？就是把那个泡好的糯米还有那个腊肉包在那个肠子里面煮。这些调料的话就放点生抽、老抽，还有一些13香，还有一些冰糖，还有花椒，加点盐、生抽、味精就可以了。小宝的话也喜欢吃这个肠子，他说挺好吃的，也来尝一下吧。这个味道的话还是没有变，一如既往的小时候的味道。今天的菜呢由我弟来炒，我呢就做2个蒸菜而已。这个牛肉的话也炖好了，让它泡一会儿，等会儿呢再切。很多人家已经做好饭，都开始放鞭炮了，弄得我心慌慌的，感觉就像小时候一样，人家一放鞭炮，
就往人家门口跑的那种。我的话就把那个朋友送给我的梅菜扣肉蒸一下，这个鱼的话也在蒸，我弟呢已经在炒菜了。这个鱼也蒸好了，给它淋上热油。梅菜扣肉的话，把它倒出来扣好。牛肉的话也卤好了，卤好的牛肉呢跟我学的视频那个一模一样的。很多菜呢我也不会做，都是看视频做的。卤的这个牛肉味道还挺不错。这个鱼的话也淋一下就可以吃饭了。因为孩子今年过来这里过年，我弟买了一个超级大的那个鞭炮。没有鞭炮呢是没有意义的嘛。孩子就跟我们小时候一样，放完鞭炮就去捡那个鞭炮。今晚上的年夜菜就这样的，还是挺丰盛的。只有过年的时候才吃得上这么丰盛的菜。现在条件好了，也不会像小时候那么馋。小时候的菜的话也没有这么多，也没有鱼，也没有虾。一年的团圆就在于今天。往后的日子希望大家健健康康，也希望在屏幕的姐妹们新的一年里顺顺利利，健健康康。吃完饭的话就把这些鞭炮全部扫一下。扫完以后就要看烟花了，我们家没有买烟花，都是看别人家的。感觉烟花没有必要买，因为放完的话就浪费了嘛。看这个烟花真的很美很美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观看。